这名一头银发的帅气男人，乃是整篇古惑仔漫画中人气最高的主角之一，仁义无双的生花红棍李化正人。为替好友左为奈美复仇，他全力尽出，将如今暗黑之门排名世界第一的天川秀肆意蹂躏，震惊全场。其实若不是丽花命途多舛，人生多次跌宕，以他超强的天赋斗志，绝对可真武学的完美化境。天川秀有浑身是血，不似人性，哪里还有半分世界第一杀手的风采？数次被打落海中，又被暗宝拉回台上，他体能耗尽，气喘连连地跪倒在丽花身前。我服输了，求前辈放我一马吧。天川秀此举可被丢尽了三连胜的脸面，佐敦在暗暗怒骂，此人就算活着走下擂台，日后也绝对不能轻饶。丽花昂首而立，大雨淋漓中也看不清他的神色，但语气却是寒意十足。之前是你要求不死不休，身为男人说话就要算话。天川秀猛然抱起，右臂弹出，双指并拢，点向丽花下体而去。既然求情也是枉然，只得孤注一掷了。丽花早料得他有此银招，一脚暴击在其下颚，踢得天川秀口鼻喷血。垃圾，死斗临头还是不知悔改，你这种人渣死100次都不多。丽花满腔怒火，众教迅捷无比，尽数替代要害，再度将天川秀击落海中。几名安保水下搜索良久，海面却仍是一片平静。丽花感觉不妥，当即亲自跃入海中查探，果不其然，天川秀已潜入深海逃命。丽花的水性虽不能与迪文相比，却也不差，几个发力便游进深潜，一把擒住了九万。海面涌起无数波浪，可见水下的战况相当激烈，陈浩南、大飞等人均是预感胜负已分了。天川秀时而被抛出水面，时而又被拉入深水，鲜血从他的身体不断流出，染得四周猩红一片。反复数次后，他丝毫没了挣扎的迹象，全身无力，任由海水拍打漂浮，就此一命呜呼。全场数百人的惊呼赞叹声中，丽花如出水蛟龙跃出了海面，半空中身体翻滚，稳稳落在台中。不论敌我双方，均是掌声如雷，喝彩一浪高过一浪。神乎其技的手段，潇洒凌厉的气场，双花红棍，仁义无双的丽花正人，果真名不虚传。丽花仰天长叹，心中感慨不已，奈美姐大仇已报，你可以安息了。生活中逆境乃是常态，无需怨天尤人，每个圈子总有善恶之分，正如天川秀这种作恶多端之人，早晚必遭天谴。陈浩南看向不远处的佐敦仔，难掩得意之色，多谢佐敦哥承让，不知接下来的一战可否有兴趣再赌一场，回回本呢？佐敦仔面色一变，勉强挤出了笑容，并不接话。查拉对战佐为，在他心中是一场必输之局。早在巨星之战前，查拉便曾亲口承认，若是遇上了佐为丽花正人这种顶级杀手，他根本没有把握。连当事人自己都如此悲观，佐敦仔又岂会再给陈浩南送钱？不光是他，佐为成名数十年，战无不胜，所有江湖中人几乎一致认定查拉必败。博彩公司给佐为开出的赔率大都不超过1赔0.5。如今战况，红星三连各胜四场打平，第九战的佐为查拉对决便格外重要。佐为面上始终挂着那副招牌式的平淡笑容，尽显轻松，实则这一切都是强装出来而已。他清楚眼前这个查拉绝非一般的拳手，乃是与大范齐名的金门功拳王。的确，若是无规则的街头械斗，虽是独臂，但原始头脑的佐为可堪称天下无敌。但这种硬碰硬的擂台较量，对于单手独臂的他便不太友好。查拉拳速惊人，出招劲风呼啸，佐为避开正面碰撞，快速移动，闪到了后方，蓄势已久的重脚对准后脑要害扫去。刚一开战，两人便明确了战术，查拉全神贯注，力求凭借力量优势正面取胜，佐为则是腿法拉开距离，由斗应对，连环踢腿，漫天飞花盆，扫得对手眼花缭乱。只是查拉皮糙肉厚，长期磨练的身躯坚若磐石，连根数击竟似毫发无伤，他面上罕见流露出坚毅的神色，可见对此战的重视程度。佐为接连狂攻，无功而返，豪气顿生，此人攻守有度，进退合理，难道就当真无懈可击了吗？他身体一口长气，纵身跃起，重脚源源不断的四面八方踢出，速度之快，技法之精，身法之奇，无不令人大开眼界，就算是金猛空也要频频中招。查拉强忍痛楚，硬是要从正面突围，反手一记勾拳亦是威力十足，他要抓住对手独臂的弱点，从上路突破。层层叠叠的乱拳攻得佐为相当狼狈，金尊贵忍不住更加高看了佐敦仔一眼。查拉在毒蛇帮向来是混吃混喝，出工不出力，一到了森林便神勇异常，可见佐敦仔知人善用，激励人心的本事相当高明。佐敦仔也从心底笑出了声，查拉英勇的表现大大超出了他的预料，此战说不定还真可创造奇迹，破了佐为的不败金身。佐为生平与人对敌，不
无论战况如何，从来都是将战局牢牢控制在自己手中，从未如今日这般被对手牵着鼻子走。查拉想攻面攻，想守就守，来去自如，他毫无办法。查拉硬扛中路插后，拼命冲进身前老包，双手锁住对手后颈，要施展泰拳手最为擅长的冲击战术。左为临危不乱，神机频出，一招冲天击，先发制人，暴击在下颚。查拉也的确了得，剧痛施展之下仍能打出犀利反击，正蹬回击腹部。看来二人棋逢对手，实力极其接近。一记足以开山辟石的重拳袭在左为的面门，爆出一声沉重闷响。左为身体摇晃，眼神虚浮，表情却猛然狠辣起来。他的必杀技原始头脑即将启动，不将对手彻底歼灭，绝不罢休。